样，谢谢大家。耶、如果不聪明，你们还会爱我吗？爱。大家好，我是 SH48DMAX 的星期一，谢谢大家来看我们公演，谢谢。耶。然后说到公司照，然后就是我们队的公司照，你们可以去看一下那个张玉文现在的微博头像，他的那个眼睛我觉得特别像，不知道你们有没有看过那个上海迪士尼的那个冰雪女王的那个雕像。我觉得他现在也是我觉得张玉文现在那个微博头像他把眼睛弄了跟那个特别像。我天生就长这样，谢谢，不要羡慕。好。然后就是，然后我就是，然后最喜欢我的公司照，因为我觉得我最，说来着，我最实在，因为只有我看我们队那个公司照，就我没有遮脸毛，然后就想谢谢大家。Yeah.